启示录第9章第5个天使盆，我有看到对天顶落下来地面迄粒星，这粒星有领受迄个无底深坑的锁匙，伊开无底深坑，就大火炉的烟冲起来，日头甲太阳因为深坑的烟就变黑暗，草莓对烟的内面出来，飘伫地面。因领受权柄，亲像地上的吉拉糖有的权柄。因受交代，毋通伤害地上的草、各种的树木，甲一切青翠的物，只有通伤害头遐无欠上帝印的人。草莓无得到权，通杀死这的人，只有通互因受痛苦5个日久。因的痛苦，亲像人互吉拉糖加着的痛苦。这个日的中间，人求死嘛袂得死，爱死嘛死袂去。草莓形状亲像准备要出战的马，因的头壳顶滴亲像金的花冠，因的面亲像人的面，因的头毛亲像妇人人的头毛，因的牙亲像狮的牙。因的胸坎像亲像铁的护胸甲，因的舌发出的声亲像真侪马拖车奔跑要去交战的声。因有马溜亲像吉拉糖的马溜有刺。因伤害人5个日久的权柄是伫马溜。因的王是管辖无底深坑的天使。伊的名希伯来语叫做阿巴顿。希腊语叫做阿波伦，意思是毁灭者。头一个灾祸已经过去，还有2个灾祸特别来。第6个天使盆，我有听见一个声对上帝面前的金祭坛迄4个角出来，甲举喇叭的第6个天使讲：你着将关伫幼发拉底大河迄4个天使放出来。这4个天使受偷放，是早就安排好势，伫定着的年、月、日、甲时，要杀害人类的1/3。我有听讲，马兵的数目拢总有2亿。伫印象中，我所看见马甲骑马的人是安尼，因有穿火焰、蓝宝石甲硫磺的色地的护胸甲。因的马的头亲像狮的头，对因的喙吐出火、烟甲硫磺。人类的1/3对马的喙吐出来火、烟甲硫磺，这3项灾害受杀害。这个马的权柄是伫因的喙甲马溜，因的马溜亲像蛇有头，用这个头伤害人。其他所剩的，就是这个无受灾祸杀害的人，因也无反悔，无放杀因的手所做的偶像，因照常拜这个鬼，甲遐个袂看、袂听、袂行，用金、银、铜、石、茶做的偶像，因嘛无反悔，无放杀因凶杀、邪术、淫乱、偷窃行为。